大家能够看到，这个是我用 Tray，然后通过里面的终端连接了自己的云服务器项目，然后通过斜杠 Models 来切换具体的编程模型。我们回车能够看到里面支持ChatGPT 5，包括5.1、5.2，还有 Cloud Sonnet 4.5这些编程模型都可以通过这里来切换。这样左侧我可以直接用市场上比较好的编程模型进行代码编辑，还有 bug 修复。右侧我可以继续沿用 Tray 的这个免费模型对项目修改。这样云端的项目可以直接调整和修复，本地的项目我也可以通过切换模型的方式对项目的源码进行编辑和调整，甚至是分析代码逻辑。这样就大大加快了编程效率，节省编码时间。而且所有的这个需求我都是通过 AI 来完成的，我只是需要在指令行里面去敲一些我的需求，然后 AI 帮我完成整个项目的源码编辑和修改。而我自己的精力就可以完全放在需求的审核，还有编程结果的测试上面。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杰西，很高兴遇见你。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项目这个项目还是比较火的，它能够免费白嫖市场上的一些编程模型，包括 GPT 5.0和 5.1、5.2，还有 Cloud Sonnet。这个项目名称叫 RealDAO-CLI， 它是 Atlassian 的一个子项目。通过这个项目的部署，我们能够很好的实现编程还有需求的实现。如果只要专注于对需求的把控，还有最终结果的测试就可以。这个项目还是比较靠谱的，有一些程序员的小伙伴可以用起来。在使用过程中会有各种不一样的问题，大家可以关注我，我们可以一起来探讨。我们直接告诉大家如何部署这个项目。我们先打开这个 Atlassian 的官网，这个项目的地址叫 RealDAO-CLI， 这个是它的官网，然后我们点 Try it now。 这个时候你就需要注册个账号，然后我建议用谷歌邮箱。我们随便输入一个谷歌邮箱，然后 sign up。这个时候需要给你邮箱里面输入验证码，打开邮箱然后输入验证码就可以了。然后我们输入验证码，这个 Atlassian 注册还是比较简单的，只要有一个谷歌邮箱的话就可以注册成功。这里输入全名，大家可以随意填。如果你是一个 Atlassian 老账号的话，而且已经开通了这个 RealDAO-CLI 的话，那么你会有每天5兆的这个 token， 然后我们日常进行编程就是够用的。然后点击继续。这个时候需要创建一个网站RealDAO-CLI 的要求的，我们随意填一个就可以。注册成功以后呢，它就会进入到这个导览界面，要教你怎么用我们点 Next。
我这里有个 How to install Realdial CLI，我们把它点击一下，这里就会告诉你如何使用。我们直接点这个 Advancing 的这个 account 去申请一个 token。有了这个 token 之后，你才能够在本机或者是多根图系统上进行使用，并且能够对本地的代码进行编辑和 AI 处理。同时，如果你的项目代码部署在服务端，你可以在服务端直接使用这个 AI， 让 AI 直接在线给你修改电码。这里同样输入验证码，然后在这里有个 API tokens， 然后我们创建一个 API token。目前 Atlassian 这个 account token 的有效期最长可以使用1年，所以说我们创建 token 的时候，尽量把时间选到最长时间。然后把这个 token 复制一下，我们把它保存到记事本上，后续登录的时候会用到。OK， 然后再回到这里，然后选淡。这里我们选择 Windows， 我们先在本机上安装然后后续在 Linux 系统上再安装。这里是详细的安装教程，我带小伙伴来走一遍。首先第一步呢，我们是去 D 盘创造个文件夹因为我习惯把它放到这个 Local Files 里面。名字可以随意，最好还是英文，我们直接叫 Realdial CLI。把它打开，把它路径复制一下，然后我们去打开开始，然后里面打开 PowerShell， 最好以管理员身份运行。然后这里面有部署的指令，我们直接把这个下载链接复制过来大家注意一下，我只是复制到了 exe， 是先下载，这样避免网速太差下载不下来。下载完成以后，我们打开这个文件，这就是下载的 Realdial， 然后把它剪切到刚刚创建的文件夹里，粘贴一下。OK， 把路径复制一下，同样是 PowerShell， 以管理员身份运行，然后 CD 到这个路径下。多了个 CD 删掉一个就行了。回车这样就到 D 盘，然后点 ls 就能看到下载这个文件了。然后我们把这个指令复制一下，在 PowerShell 里面右击，然后回车运行。其实同样也是下载当然就为了避免网速慢，我们把它下载到这个文件夹下就行了。OK， 下载完成，让我们刷新一下。然后我们直接运行版本号，看一下版本。这个指令就点斜杠ACL2.exe -version。如果你加入到环境变量，就不需要这个点斜杠了。然后我们去输入登录指令，就是 Realdial CLI 的登录，同样点斜杠，然后这一堆login。这时候你输入你注册 Atlassian 的这个邮箱，密码就是你刚刚复制的这个 token， 也就是 API key。我刚刚在记事本里面备份这个粘贴，然后回车。OK。Successful， 这样就登录成功了。
然后我们去启动 Realdial CLI 这个程序，同样 ACLI Realdial Run 前面同样是有点斜杠的，大家注意一下。一会儿我告诉一下如何把它添加到环境变量里。这个时候它就在运行 Realdial CLI 这个程序了。让它启动。如果你的电脑配置较低的话，这个时候风扇会疯狂转动。建议还是配一个显卡比较好的电脑，至少2G 到4G 吧，这样可能运行的快速一点。当然，你可以把这个 Realdial CLI 部署在云端，就服务器上，这样也更好。OK， 这就是启动后的界面。你能看到这个当前这个 Realdial CLI 运行在第一排 Profile 的这个文件夹下。这里是指令行，我们直接点斜杠，然后可以输入 Models。大家能够看到它支持 GPT 5.1、5.2，还有 Cloud Sonnet 4.54等等这些大的编程语言。而且这一个 Realdial CLI 就覆盖了2个编程的 AI 工具，我觉得性价比还是挺高的。接下来我们去本机开通一下环境变量配置一下，这样以后你就不用总输入点斜杠了。这样的好处是说，你的项目文件夹下就可以运行，并且在文件夹运行可以直接修改项目文件的代码。这里，然后我们直接选择 Pass， 添加一个，应该添加过了，然后把这个路径复制一下。然后确定，我们直接添加的是系统变量啊。然后看一下这个 Pass Text 是不是支持 EXE 支持就 OK。然后确定，同样回到 PowerShell， 然后我们随便找个项目实操一下就直接进入项目路径就可以，然后在路径下运行 Realdial Run。然后就可以直接修改项目了，而且可以通过 AI 直接修改 bug、修改线上问题，这样效率会很高。CD 到这个项目文件夹下然后直接 LS 看一下项目文件有哪些，然后我们再确认一下版本确定你的版本已经是最新版。有 ACLI 杠杠 version， 由于我已经添加了环境变量，所以就不需要点斜杠了。然后这个时候我们输入 ACLI， 然后 run， 多了个点斜杠，把点斜杠去掉有 ACLI Realdial Run， 那就把整个 Realdial CLI 的 AI 运行起来了。大家能看到这里面有提示 Working In， 就是 in 这个项目文件夹下。这个时候，你所有的 AI 提问都是对这个项目的修改和整理，还有分析，要直接定位项目的问题，这样对我们的编程效率大大提高。然后我们直接输入一些文字请帮我分析这个项目，不要修改任何代码，它就直接帮你修改整个项目文件和各个文件夹的功能。怎么样？这个效率还是很高的，它能够对你的项目进行 bug 分析、bug 修复，还有直接节省你的编程时间。你可以直接给它提需求，它直接给你生成代码。
而且如果 GPT-5这个 AI 不好用的话，你可以直接换成 Claude Sonnet 4.5都是可以的。当然，如果你的信号不太好，你可以把这个翻墙打开，这样效率会更快一点。这个是 AI 给的最终项目的总结，它能告诉你每个文件和文件夹干嘛的，方便你整理，而且不需要自己一步一步的读代码了。接下来教大家一个更进阶的节省编程效率的方法，我们直接用 tree 把 tree 定位到这个项目上，然后通过 real.cy 对项目更改，然后右侧就可以用 tree 的模型编程，同时对项目进行调整，这样大大的加快了编程效率。左边用 real.cy， 右边用 tree 模型对项目进行调整。主打一个哪边好用用哪边。同时呢 real.cy 改完代码以后，你直接可以通过 tree 读取代码，能够看到它改了哪些，这样方便小伙伴们读语句和看具体的修改过程。这个就相当于 tree 里面包含了一个 PowerShell。OK， 小伙伴都看到，左侧用 real.cy 修改项目，右侧用 tree 修改项目，通过几项。这样遇到复杂的需求的话，你直接可以通过左右两侧的模型对项目进行调整和修复，这样能够大大提升你的开发效率，节省开发时间。这里不得不告诉小伙伴一声如果你是新的 Atlassian 账号的话，它默认只给你2000 token，这2000 token 还是不够用的如果你是老账号的话，它会有500万的 token， 并且这500万 token 用完之后，过了24小时之后，又会给你用500兆。所以说，小伙伴们可以通过开通其他服务，然后获得更多的 token， 整个的性价比还是挺高的。既可以免费用 GPT-5， 还可以用 Sonnet。PC 端部署 real.cy 的方式已经讲完了，接下来我们讲一下服务端。同样，我们需要购买一个云服务我推荐的还是这个 Recnode， 还是比较便宜的，而且一年的话100多块钱。这里面还有黑色星期五的活动我们买这个 2.5G 就可以，基本上是 18.66 每年然后内存是 2.5G， 给一个30兆的存储，整体来讲性价比还挺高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直接购买。这里选择立即购买，我一般选的最多就是这个 2.5G 了。然后 IP 地址可以随便选一个地区的，一般用纽约或达拉斯或者是其他地方，小伙伴可以自己选。我用了这家的服务器用了3-4年了，基本上都很稳定，一直也没出现过什么问题，并且还很便宜，基本100多块钱用1年的话，性价比还是挺高的。默认系统大家可以按照我的直接选择 Ubuntu 22.04。如果你有自己的喜好的话，可以选择低班系统。没问题之后点击结算，然后可以选择结账。它支持支付宝和 PayPal 付款，我一般都用 PayPal 还有支付宝都可以。然后点击完成订购，就直接支付就可以了。
当然，如果你有信用卡的话，也可以用信用卡。这里选择付款方式啊，这里面注意一下，如果你确定了用哪种付款方式，然后选择第一个 Make One Payment。付款成功以后，它会直接有个订单编号，并且给你发个邮件啊，邮件里面包含你的路达用户名和密码，还有 IP 地址，直接通过 Financial 去连接就可以。然后我们打开 Financial， 直接新建一个 SSH 连接，然后名称可以随意填，然后主机就是你刚刚购买的这个 IP 地址，端口号就是22，用户名呢就是 root， 密码就是邮件里给你的 root 密码，小伙伴记录并保存就可以了。然后点确定，然后双击一下，接受并保存，这样就连接上了。同样，我们点一下 Top， 然后看一下里面都有哪些服务。然后这个时候用 Ctrl+C 就直接退出来了。然后我们去安装6代 CLI， 就直接按照 Atlassic 官网里面 Linux 的指令下去粘贴就可以了。回车，这样就是安装了啊。我个人更倾向于把它安装在服务端，这样安装完之后能够马上通过域名加 IP 地址看到效果啊，测试起来也方便。就一步一步粘贴就可以，这个比较快，而且傻瓜式粘贴基本上都能成功。而且你买了2G 以上内存的话，运行的速度还是可以的。继续粘贴，然后回车。然后继续粘贴，然后继续粘贴。这里面是给文件夹程序一个可执行的权限。继续粘贴，然后回车啊，这一步一步都是官网上有教的，只要你按照我这个一步一步的走下去，基本上都没啥错误的。
这里我有个建议哈，如果你的项目较大，我建议你多注册几个 Atlassian 的这个账号，这样你就可以复用好多这个 token 了。同样还是输入注册 Atlassian 的邮箱，然后加 K， 这样就可以登录进去。我是注册了4、5个哈，这样可以保证每天都够用。服务端的这个 Real-Time CLI 你在运行的时候，它会有个更新啊，这里面你直接运行 run 的时候，它会有个更新，并且有报错，然后你直接用 apt update 更新到最新版就可以，这样就可以运行起来了。Atlassian 的 Real-Time CLI 项目，我觉得还是不错的，为开发人员节省了好多时间。我刚才的报错是 Git 版本啊，所以说我这里面要更新一下 Git 版本，这里说 Y 啊，把 Git 版本更新到最新版，然后再运行一下就 OK 了。刚才报错是因为版本与 Real-Time CLI 不符，所以说要把 Git 更新一下，这样就运行起来了啊。而且你把项目定位到文件夹，然后运行的时候就对这个项目进行调整。同时，这次更新还增加了 MDP Servers 的这个功能。后续我也会把这些相关的功能讲给大家。同样，我这个账号还是老账号，它默认就给了500万的 token，24小时用完之后，第二天又会给500万。所以说，对一些老用户，还有一些新注册用户开通了更高阶的 Atlassian 业务的话，还是比较有好处的。有几个增加 token 的方法啊，第一种就是你开通 Jira。然后第二种就是你开通这个 Confluence 啊，这2个都有助于增加你的 token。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录制到这里，感兴趣的小伙伴一定要关注我的频道，我是杰西，我们下次再见，拜拜。